Hello，大家好。大家看我吊棚是不是已经看腻了？那今天这个视频呢，咱就不吊棚了，做点其他的，做点不一样的。这是一个卧室，这个卧室呢虽然不大，但是里面有挺多的活。这里需要做一套榻榻米，带一个书桌，然后带一个大衣柜。这些今天咱都不做，先做上面。那因为这屋有榻榻米，这个地方呢有桌子，然后有书柜，靠着门这里有衣柜，所以上面需要做帽头，这边也需要做帽头。这里有一个小窗户，这里需要做一个窗帘盒。然后呢，这屋里还有一圈的双眼皮。OK，那今天呢就干这些活，把上面的帽头、窗帘盒、双眼皮给它做出来。你要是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还请点赞关注。这个房间的高度呢，总高是2.6米，正正好好的2.6米。那至于这个双眼皮的高度啊，也就是它的宽度，给它做多少，这个要取决于我们的衣柜。我和房主沟通的时候，房主的意思是衣柜尽量的高一点。它现在总高是2.6米，我们做衣柜的板儿，它的总长是2.440米，所以说我们这个衣柜啊，最好是做在2.440米以里，那直接给它做到2.430米，然后这一个衣柜呢，一块板就够长，也不用接。然后上面的双眼皮的总宽就变成了170，170也算是一个中规中矩的一个尺寸。那这条线呢，就是我们双眼皮的高度。双眼皮做完以后就到这，这个线呢还需要往上调1公分。现在这条线是窗帘盒和柜子帽头的高度。这个窗帘盒和柜子帽头做完了以后，就是和这个双眼皮是一样高的。帽头下面要铺上一层石膏板，石膏板的厚度呢就是9.5毫米。然后往上调1公分，铺上那一块板，正好它的高度就下来了1公分。那这个高度已经确定好了，接下来呢就去下料，先把这个窗帘盒的料给它下出来，先做窗帘盒。现在呢开始裁板。那窗帘盒所需要的材料呢，就是用欧松板打底儿，然后外面再钉上一层石膏板。现在先裁欧松板，欧松板的宽度呢就裁20公分。这个20公分呢，也就是我们窗帘盒的宽度。这些料已经下完了，这些板200，这是窗帘盒的底板，后面这是欧松板，这一个是窗帘盒的立板，这些是帽头的立板，宽度160，这些是双眼皮的第2层，它的宽度140。
完事儿了。这一个窗帘盒是不是很简单？底下还差一条石膏板，这个底下这一条先不定，把这些帽头给它做完，一块封底下这一层板。那我猜肯定有人会说，这个窗帘盒底板为什么不凿平？是这样的，它这个窗帘盒啊，本身下来的就不多，下来了160，它这个窗帘盒根本不需要凿平，因为它这个棚面很平，两头误差不会大于5毫米。再一个就是它这个窗帘盒下来的比较少，只下来了160。如果说你去给它凿平的话，你上面需要钉木方，你钉上一层木方，然后还要钉上欧松板，再钉上石膏板，最少需要下来60。那你下来60以后，这个窗帘盒它的深度就剩100了。然后你再安上窗帘滑道，窗帘滑道厚度咋也得加上滑轮，咋也得3公分，咋也得30，然后呢就剩70了。挂窗帘的挂钩，它的长度好像是8公分长，所以说如果说这个窗帘盒去给它凿水平的话，挂完窗帘那个挂钩就会露出来。像这种窗帘盒它差的不多的情况下，根本不需要去凿平。那这个窗帘盒先这样了，下一步呢就做这一个大衣柜的帽头。翻车了，兄弟们，活还没干完就已经翻车了。房主说这个柜子想直接通到头，就是顶到这个墙上，也就是说这一个帽头也要顶到这个墙上。但是现在呢，这个窗帘盒是顶到头的，这个帽头要给它通过去，把这一块还得补上。
好了，窗帘盒还有这2个帽头都已经给它做好了。不要跟我说这个地方没有做 L 角，根本就用不着。这下面有柜子，做完柜子这底下都看不到。等我柜子做完了以后，这下面连大白都没有。你能告诉我它怎么能开裂？它怎么样去开裂？这下面这一层板，如果说你想省点材料的话，甚至这一层板都不用上。那现在做好的这些，它不单单是帽头，它也是双眼皮的第一层。还差这一面，这一面第一层的双眼皮。那这屋的双眼皮这就做完了。它的尺寸现在上面这一层是140，然后错台错了是30，很简单，就这么一个东西。那双眼皮还有上面的帽头已经全部给它做完了，这些做完了，接下来呢就可以做下面的榻榻米还有柜子了。但是这个视频咱不做，这个视频呢只做这些双眼皮。其实这个视频呢已经完事儿了。那榻榻米还有学习桌还有衣柜我们放到下一期视频再去做这些。这一个视频呢到此就结束了。你要是想看我是怎么做榻榻米的，你可以给我点个关注。感谢大家的观看。你要是喜欢这个视频呢，还请点赞、关注、一键三连、收藏、转发，这对我来说真的会有很大的帮助。我是烈东，那我们下期再见。这些双眼皮呢，其实很简单，非常简单，没有什么特别难的地方。